2007年，蛰伏了7年的姜文不顾管理机构给出的审查意见，擅自带着《鬼子来了》去参加了第53届戛纳国际电影节。尽管拿到了评委会大奖，换来的结果却是禁止在5年内拍电影。沉痛的代价让姜文一度迷失，总觉得自己丢了什么。而此时从北京电影学院毕业的陆川，在北影厂待了3年却没拍过一部电影，内心的导演梦即将破碎。没想到陆川根据樊一平同名小说改编而成的剧本，却通过韩三平的介绍打动了姜文，让他决定出演这部电影。就这样，事业上失意的两人共同创作了这部《寻枪》，成为了平民电影新时代的代表作。可等到电影上映后，有人认为这是一部挂着陆川名号的姜文式电影，有人认为电影在创意上抄袭了黑泽明的《野良犬》，更有人认为《寻枪》的叙事内核细思极恐。姜文饰演的民警马山在狭窄的阁楼上呼呼大睡，却被妻子小云愤怒地喊醒，说他就知道睡觉，儿子马东都快成流氓了也不管。惊醒过来的马山一边念着儿子的流氓作文，一边下楼穿起了裤子，系皮带时下意识地摸了一下枪套，尖利的笛音拉响了这个荒诞故事的序幕。对于一位警察来说，丢掉配枪可是件大事，轻则丢掉公职，重则会蹲几年大牢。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后，马山立马紧张了起来，差点把家里翻了个底朝天。马东以为自己的事情暴露了，吓得拿起书包就往外跑。马山看到后立马追了出去，逼问儿子是不是偷藏了什么东西。看到他交出一包烟后，又急着将马东的书包倒空，可还是没有找到自己的配枪。在妻子不依不饶的打骂声中，丢了魂的马山一屁股坐在椅子上，精神开始变得恍惚。他试图在混乱的记忆中找到配枪可能会遗落的位置，最后把希望寄托在了派出所的保险柜中。于是马山大步流星地来到了派出所，屏息凝神地打开了保险柜，却发现里面都是一些杂物，根本没有自己的配枪。精神再次变得恍惚的马山颤颤巍巍地走进所长办公室，对着一把空椅子交代了丢枪的事实，并保证很快会把枪给找回来。就在发现异样的女警过来查看时，马山被一阵电话声惊醒，害怕受处分的他决定暂不上报，打算暗地里独自去寻枪。在开场的简短戏份中，导演用了许多意象镜头来突出马山的困境，和老婆分床睡说明了他的性生活不和谐，马东写流氓作文说明他对儿子疏于管教，丢掉配枪又让他自豪的地位身份出现了失去的危机。人到中年，家庭和事业双双失利，意味着马山人生的彻底失败。一筹莫展的马山在儿子的提示下才想起了昨天是他妹妹的婚礼，鱼龙混杂的场面一切都有可能发生。于是马山赶紧来到了妹妹家，可他们夫妻俩对婚礼上来了多少人，马山喝醉后和谁坐在一起，以及谁送他回去等问题一问三不知，最后妹妹还哭了起来。就在他丧气的准备离开时，妹妹拿着人情簿跟着跑了过来，说这本红册子是陈军帮忙写的，看能不能根据上面的宾客名单逐一细查。好不容易有了线索，马山立马骑车去找陈军，却在路上对刘结巴产生了怀疑。在他的印象中，刘结巴好像是一名瓦匠，怎么突然到城门口卖起了羊肉粉？更奇怪的是，他和马山交谈时口齿流利，又怎么会被人称为刘结巴呢？尽管对方一一进行了解释，可马山总觉得哪里有点奇怪，但又说不上来，因为要赶着去寻枪，便没有多想。很快他就来到了老战友陈军的家，从他口中得知了更多的细节。昨晚婚宴上，马山作为女方代表，刚开始和镇长、派出所所长坐在一起，可等到开席后，他表现得异常兴奋，对敬酒的人来者不拒，喝了超出他酒量许多的酒。马山听完陈军的描述，看来婚礼上每个人都和自己有过交集，如果按照这条线索追下去，恐怕要把镇上的人全部查个遍。为了不让所长知道，为了尽快找到配枪，他只能缩小调查半径，把调查目标重点锁定在送自己回家的老树精身上。和陈军一样，老树精也是马山的老战友，曾在越战战场上多次救过他。看到马山火急火燎的样子，老树精开口就说他丢了枪才会这么着急，没想到这句玩笑话却成了真。等到马山严肃地让他把枪拿出来，老树精才惊讶地问他什么时候丢的枪。作为一名老战士，他很清楚丢了配枪意味着什么。老树精推着马山往外走，让他赶紧去找周小刚，因为昨晚马山喝醉后，是老树精开着周小刚的车送他回的家，如果运气比较好，可能会在周小刚的车内找到遗失的配枪。两人有过过命的交情，马山相信老树精不会骗他，便直接来到镇上人尽皆知的白宫，敲响了周小刚家的大门，可开门的却是宁静饰演的李小萌。原来马山和李小萌曾经是一对恋人，与周小刚的哥哥也是战友，也不知道什么原因，李小萌和马山分手后赌气远嫁到了广州，下岗后才回到了镇上，暂时租住在周小刚的白宫中。而这个周小刚呢，近几年通过不法手段赚了点钱，生活作风上也逐渐奢靡了起来，豪车美女是换了一茬又一茬，
熟悉姜文的影迷都知道，在他的电影中，女性往往是欲望的客体，初恋则代表着内心深处最原始的欲望。巧合的是，《阳光灿烂的日子》中也是宁静扮演他的初恋，而这个初恋的再次出现又会让剧情如何发展呢？看到了曾经的白月光，马山一时六神无主，脑袋里全都是清纯性感的李小萌，以至于听他说周小刚不在家后，没有仔细盘问便准备转身离开。走出一段路后，还觉得李小萌在叫他，回头一看却发现白色的大门紧闭。很明显，李小萌受到了周小刚的指使，等到马山走远后，他才从白宫内鬼鬼祟祟地走出来。没想到走到巷口时，还是被马山给叫住，非要他把东西交出来。或许是做贼心虚，周小刚并不知道马山找他要枪，而是觉得他想与李小萌旧情复燃。圆滑的周小刚立马从兜里掏出了白宫的钥匙，对马山说他可以随时过去找李小萌。由此可见，周小刚和李小萌保持着不正常的男女关系，这也为后续的剧情埋下了伏笔。略带挑衅的这番话最终激怒了马山，一把把他推到了寺庙门口。马山也知道周小刚穿着名牌西服，开着豪车，住着别墅，自己唯一能和他比拼的也只有这身警服。现在配枪丢了，身上的警服还不知道能穿多久，只好看着周小刚嘲讽自己一番后，一脚油门扬长而去，自己呆呆地站在那里。忽然间，一辆呼啸而过的摩托车把马山给惊醒，仔细看会发现，骑车的男人是红色帽子，后面的女人是红色衣服，但是在拐角处，帽子却变成了黄色，衣服也变成了黄色，不知道这是穿帮还是别有用意，了解的同学可以走一波弹幕。除此之外，马山还在拐角处看到了妻子小云在偷窥自己，手里拿着课本准备去上课。线索再次断掉后，马山像个无头苍蝇在古镇狭小的石巷中瞎逛，威严的牌坊如同压在心中的一块石头，让他喘不过气。就在这时，马山在巷口又遇到了刘结巴，可这个结巴遇到他后又不结巴了，让马山感到十分费解。等到他骑车远去后，马山又遇到了开会回来的所长，并通知他记得下午去所里开会。然而原本大家都高兴的表彰大会却被马山给搞砸了，所里的气氛一下紧张起来，大家纷纷把刚到手的奖金放了回去。韩三平饰演的警察局长问询后也赶了过来，对着马山就开始一顿臭骂，并紧急部署马山去明察，其他人去暗访，必须尽快找到遗落的配枪。马山也因此被脱去了警服。这一下，马山成了彻底失败的中年男人。他恍恍惚惚地走出警局，也许早已料到会有这样的下场，所有的村民也成了调查对象。回到家后，马山心不在焉地在那儿洗碗，无数人的脸从他脑海中闪过，唯独李小萌钻到了他的心里。妻子看到马山魂不守舍的样子，又在一旁数落了起来，说他不仅不管教自己的儿子，还臭不要脸地想着别的女人。这番话虽然说得难听，却给了马山一个关键的信息，原来婚宴那晚送他回来的人，除了老树精和周小刚，李小萌也在其中。那么为什么大家都对这件事闭口不谈？李小萌的名字又为何会被涂抹掉呢？马山再次找到陈军，质问他涂抹名单的事儿。陈军也没有避讳，当场承认下来，只是对涂抹名单的事情支支吾吾，始终不肯说出具体原因。马山又找到当时在场的老树精，老树精却一口咬定李小萌不会拿他的枪，因为当时他在开车时看到了后座上的周小刚和李小萌忙着调情，并没有偷配枪的时间。而且在他看来，所有人都有嫌疑，就连马山自己也有可能监守自盗。这番话一出，直接将影片的悬疑感拉满，也为马山死亡的悲怆结局埋下了伏笔。这时的马山寻枪的心理防线近似疯狂境地，他又为自己找回尊严和社会地位。浓雾笼罩的黑夜，阴郁的古镇氛围中，马山骑着摩托车追踪周小刚的汽车，而后近景中出现了极其怪诞的画面，破败的摩托车行进，周边怪异的景象，路边的树枝、牛群和房屋，山路模糊恍惚，摇晃不定。而后跟踪的黑车出没，又隐于黑暗中，直到一处隐秘山洞，几辆汽车陆续开进这里，看起来是一处黑暗交易的窝点。马山埋伏在暗处，一把薅住出来解决三级的青山。从他口中得知，这是周小刚办的假酒厂，但是马山的当务之急不是调查这件事儿，他只关心周小刚有没有枪，他要青山配合，用计炸出了周小刚没有枪。寻枪之路再次陷入僵局，马山开着摩托盲目地往前走，前照灯照出微弱的光亮，通过镜头对准路面向前推进，镜头转为主观镜头，路边又出现了荒诞的画面，妻儿向他挥手告别，一个个亲朋好友漠然的眼神，直到前方出现了隐匿的拿枪人的背部镜头，马山处于将近崩溃的入魔心态。这些画面暗示寻枪中的怀疑猜忌，让亲朋好友跟他有所疏远。在枪丢了之后，马山陷入疑神疑鬼的精神状态，在过程中他也开始了自我反省的过程，反思身边的人事，反思生活和情感本身，思考生死、亲情、道义，从而进入一种悬疑、自我质疑的状态。故事发展到这儿，配枪还是没有出现，偷枪之人也没有作案，偷枪的人到底有什么动机？
转场镜头一改之前冷色调，诡秘压抑的气氛，烈日当空下有人大喊抓小偷，一辆自行车竟然自己来到了马山的面前，马山骑上车玩起了赛车游戏，把专门练过单车的小偷虐得直求饶。小偷拔出手枪对准马山，在马山不顾生命危险的步步紧逼下，小偷被逼无奈开了枪，这是枪第一次出现。小偷开枪的画面被血焰的红色占满，但没想到的是马山并未中枪，这只是一支装着火药的假枪。你有没有想过这段剧情为何不交代前因后果，平白无故出现的意义在哪儿？回到家，老婆主动对马山进行房事邀约，夫妻同房的关键时刻马山泄了火。从两人的对话中得知，两人性生活不和谐，马山在夫妻的性爱中是无能的。而在和老婆同床共枕的夜里，马山魂牵梦绕的却是李小萌，梦中循着初恋的呼唤和笑声，在黑夜中去了李小萌的别墅，随着一声枪响猛然惊醒。等马山醒来，枕边人不知去了何处，马山满屋找，听到水声才看见了正在洗脸的小云。看到马山出现在身后，小云的神情立马变得紧张了起来，似乎暗示着发生了什么。第二天大早，马山接到电话，李小萌死了，被枪杀死在周小刚的家里。经过法医鉴定，身上贯穿伤是五四手枪子弹导致，马山成为了最大的嫌疑人，被拘留入狱。丢枪的事儿彻底公之于众，来探监的儿子扔给他一本福尔摩斯探案全集，而小云只留下了一句意味深长的话：李小萌为何而死？又是谁杀了李小萌？作为目击证人，周小刚回忆了昨晚的细节。李小萌原本在看窗外的雨，转过身后却问刚进门的周小刚怎么是两个人来的，表情和言语都像是见到熟人，并没有半点惊慌。穿着雨衣的人举着枪进来，不知道要杀的人是谁。说完这番话，派出所所长喊了一位穿雨衣的人进来，周小刚看到后断定他就是凶手。而等到对方扯下帽子，看到的却是马山的脸，周小刚却又矢口否认，说嫌疑人比他瘦，比他矮。初恋情人死了，马山十分愤怒，用枪炸出了周小刚的真话。根据身上的痕迹证明，是周小刚将李小萌推出去挡了子弹，而后自己跳窗而逃。这起案件表示偷枪人的目标就是周小刚，结果误杀了李小萌。警察因此破获了周小刚的假酒案，局长对尚未寻回的枪下达了死命令。马上来到儿子上课的学校，通过门卫大爷给儿子送了弹珠和糖果，还随手给妻子送了野花，叫来周小刚在他家走了两圈，并且怂恿周小刚去外地，一切似乎是在进行一项大计划。周小刚买了一张去大关冲的车票，随后出现在铁路上，在错觉蒙太奇中，火车呼啸而过之后，一个光头出现在他身后，枪声响起，结局揭晓，拿枪的人竟然是结巴流，而中枪的周小刚是马山假扮的。凶手看到是马山后，开始变得丧心病狂，要用最后一颗子弹去找周小刚报仇。他的家人因为喝了周小刚的假酒喝死了，躺倒在地的马山拔出枪，要他把枪交出来。恼羞成怒的结巴流射出了最后一颗子弹，在他来夺枪时，马山将凶手绳之以法。事情发展到这个地步，似乎丢枪案已经完结，可当武警围过来后，却发现中了两枪的马山站了起来，他微笑着望着天空，交叉蒙太奇再次将马山的回忆切换到骨像，让他透过楼道的墙缝看到了正在上课的妻子和儿子，然后大笑了起来。所以你们觉得枪杀李小萌的凶手到底是谁呢？给你们三秒钟的时间考虑，知道答案的请打在公屏上。在原著小说中，老树精因为在战场上失去了男性的那把枪，回归到社会后又遭受到了迫害，因此有了杀人的动机。可在电影中，老树精却是马山的指引者，有时候还神神叨叨的，倒是卖羊肉粉的刘结巴更值得我们去怀疑。纵观全片，刘结巴只跟马山有过交集，如果他的亲人真的是被周小刚的假酒给害死，导演为何又会这样安排呢？很明显，刘结巴是马山臆想出来的。对于中年男人来说，性能力的丧失预示着家庭地位的下降，再加上马山对儿子的教育又不上心，既不是好丈夫，也不是个称职的父亲，唯一能让马山获得尊严的就是那身警服。在这样的处境中，李小萌的出现让马山想起了年轻时的过往，或许是爱情，或许是梦想。可以说，马山对李小萌的爱意其实是他对意气风发、激情燃烧岁月的一种眷念。就在他想拼命抓住时，配枪的丢失让他失去了所有。丢枪就意味着丢失了社会体系的象征性存在，而他寻枪的过程就是一个边缘小镇修复社会权威的过程。关于影片最通俗的解读，就是男人对自己社会身份和地位的寻找过程。枪寓意男性生殖器，也寓意男性不可撼动的尊严与力量。所以马山丢了枪，马上性能力也不行了，人际关系也出现危机了。这个寻求的过程虽然崎岖艰辛，还伴有血腥暴力，但不论付出什么样的代价，这个符号为枪的身份认同才是男人安身立命的基石，也只有这样才能弥补自我被阉割的困境。因此代表着过往的李小萌必须被人杀死，这个人可以是马山，也可以是小云，更有可能是周小刚。如果你认为是马山，那么你看到的是一部奇幻片；
如果你认为是小云，那这就是一部悬疑片。而在老周看来，谁是凶手并没有那么重要，重要的是寻找的这个过程。枪没有丢，只是不见了。人到中年后受到的各种压力，让我们丧失了独立的人格，消磨了激情，泯灭了人性，似乎只有杀死现在的自己，才会找回最初的梦想。所以当马山抓住刘结巴后，独自向着天空大笑，意味着他摆脱了精神上的焦虑，冲破了生命的牢笼。那么你是否丢掉了象征着理想与激情的枪呢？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此为止。如果你对寻枪有什么不同看法，欢迎大家在评论区进行讨论，也希望大家为这个视频点赞、收藏、转发。我们下期节目见，拜拜。